上大陆歌唱综艺节目《乘风2023》，圈了大批粉丝追随，人气持续攀升的他，在18日开心迎来42岁生日。他在社群平台晒出多张欢乐的庆生照，只见照片中的他放下一头飘逸长发，头上戴着一个可爱的金色皇冠，在一个可爱造型的生日蛋糕前，一双手捧着脸蛋，做出俏皮嘟嘴的逗趣表情。这个人散发满满的少女感，完全看不出来实际年纪。特别的是，她的闺蜜 Hebe 以及目前怀孕6个月的 Selina 也聚在一起为她庆生。SHE 再度合体的照片曝光后，令大批粉丝都嗨翻了。只见照片中的三人状态都维持得相当好，而且透过照片就能感受到庆生现场超欢乐的气氛。粉丝对于 SHE 再次合体都兴奋不已，同时也纷纷写下对 ELLA 的生日祝福。